有一些合影，代表着特殊的意义，可能是逝去的青春，也有可能是逝去的爱情。小编整理了一些罕见的合影，快来瞧一瞧吧。一、杨幂与周杰伦。当时杨幂还在读高中，周杰伦正是他的偶像，青涩的两人应该都想不到会有今日的辉煌吧。二、林志颖、吴奇隆、金城武、刘德华、郭富城、迷倒万千少女的小鲜肉们，年轻时真是帅到一片。三、林俊杰与张艺兴。对，你没有看错，那个白衣服的少年是还未成名正在参加选秀的张艺兴。四、梁朝伟、刘嘉玲、张曼玉，左手正牌女友刘嘉玲，右手红颜知己张曼玉，三个人都是异常的淡定。五、陈坤与胡歌，是不是有一种串戏的错觉呢？其实是因为2014年陈坤在拍摄《钟馗伏魔》，胡歌在拍摄《琅琊榜》，作为好朋友，两人时常互相探班，从而留下了这张照片。六、谢霆锋、陈冠希、张柏芝。谢霆锋坐在陈冠希、张柏芝中间唱歌，王菲频频回眸，眼神意味深长。七、古天乐与周慧敏。要论颜值，两个人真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八、张国荣与全智贤。全智贤简直就是一副小迷妹的样子，丝毫没有野蛮女友的影子。九、樊少皇与周润发。当时的樊少皇真是一脸稚嫩，不过没想到两人的年龄差这么大，想想两人现在的样貌，还真是岁月不饶人。幺零、乔丹与迈克尔。两个人都叫迈克尔，不同领域的天才。幺幺、成龙与张国荣。两个人关系是真铁，脸随便捏。幺二、昆凌与景荣。复杂的关系，周杰伦的老婆与周杰伦前女友的前男友。幺三、薛若瑄与舒淇。少女时代的他们都是活力十足。十四、田亮与郭晶晶。两个人曾经可以算是青梅竹马，一起训练，一起参赛，冲凉的间隙还可以聊聊天，只可惜缘分到了的时候还是分开了。不过下面这个照片就很有趣了，当时田亮与郭晶晶还是情侣，而霍启刚是小迷妹而已。喜欢小编的可以关注本头条号娱乐轰趴馆，不定期分享有趣新鲜的娱乐新闻。